金箍戴上之后，你再也不是个凡人，人世间的情欲不能再沾半点。在戴上这个金箍之前，你还有什么话想说？小主也喜欢妈妈。啊，你给他了？看，给小姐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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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玉手提啊，妈妈，你抱着我。你拿着，你拿着啊！呦呦，哼，抓紧了啊！他劲可大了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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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哥，春天困，夏天困，秋天困，冬天困，怎么才能不困呢？我又困了。我告诉你啊，睡着了就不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11月9号，简称119；11月10号，简称110；11月11号，简称双11。哥，你知道连起来是什么吗？是防火防盗防咱妈那个败家娘们儿。我想吃蛋糕。吃啥蛋糕呀？咱俩不刚吃完饭吗？刚吃完饭你就吃蛋糕，不现实。那我不吃了。那你想干嘛？我想换个男朋友。你吃多大的蛋糕？你吃2层的、3层的，冰淇淋的还是奶油的？谁呀？我爸爸不在家。你好，快递。收件人是特兰普。赶忙从里面塞进来吧。哎呀呀呀！喂，特特，怎么了？爸爸，我刚好的成绩单出来了。啊，是吗？那你第一志愿准备报什么？我想报警校。啊，警校？你考了多少分啊？我看一下啊，200。啥？就那点分？你还想做警察？我估计你连警犬都当不上。可不可以和我在一起？我们之间有太多回忆，爱上了你没什么道理，只是刚好情窦初开遇到你。不希望我的未来不是你，只愿意和你永远不分离。5加3等于几啊？不知道。你有5个鸡腿，我给你3个鸡腿，还有几个？我不要。你咋还能不要呢？吃不了。我能吃得了。那你这么算，我有5个鸡腿，你给了我3个鸡腿，还有几个鸡腿啊？我不能给你，不能给你。